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这个是我们的厨房，我们的厨房和别家的厨房不一样。我们家厨房有个大仓库。好了，不废话了，我今天还是要给家人做一道健康又美味的甜品——桃胶银耳。现在想做的，大家可以和我一起做。桃胶昨晚上泡的，红枣、枸杞还有葡萄干，刚刚才泡在这洗了一下。这是银耳，准备一口锅，现在准备干。我买的是这种小朵的银耳，这个不咋泡法，这个比那种大的银耳吃起要好吃些，这个比较糯，就是我们说的比较软。最头痛的时刻就是选桃胶。前天我做的桃胶，我妈有点咳嗽，吃了桃胶之后咳了。我说桃胶止咳效果特别好，她说今年喊我再炖一点。桃胶止咳可能还是有那么一定的，它润肺，它可能就是肺上的那个毛病吧。大家没事的时候可以多煮点银耳桃胶来喝，没坏处，保健养生嘛。这个太痛苦了吧？这个桃胶是在药店买的，75块钱一袋，一袋应该是500克。这个桃胶还可以，就是里面的基本上比较干净，选的不多。你说这个桃胶是平民燕窝，就是普通人都可以吃得起的好东西。女士来说的话，它是美容的、滋阴养胃，还有补血，反正好处是非常多的，而且小孩子都可以喝。想必吃。现在大火熬桃胶，嘿嘿嘿嘿嘿，有没有？哇，好美！桃胶银耳汤，今天的银耳汤，桃胶银耳看到好美味。好烫哦！你的感觉好不好吃？好吃，还没吃到，好烫哦。甜不甜？甜，跟枣子炖这样子。枣子甜不甜嘛？甜。我给我们妈要点桃胶去。垫块她嘛垫。说她比较渴，吃了好润肺。狗也过去了。妈。你管不管？我不管。